好了，给你们看这个德国区域计划图。这张图你们会看出来，第一个当然是最重要，对德国人来讲，最重要就是中地啦，都用圈圈表现，对不对？德国在法规上来讲，它规定是任何一个区域计划核心，最起码拥有一个最高等级中地，然后以约略4个县的大小来做一个区域计划。所以，如果以台中市的大小，在德国是没资格做区域计划，因为太小。好，这是第一个。但是我觉得 OK， 为什么？台湾小归小，你如果这样来做，其实做不了几个，而且做不了几个。再下来，台中市为什么有资格？它跟台北不一样，台北是真的已经密密麻麻就是一团，台中市还明显分得出，当年台中县跟台中市的格局有很多独立的单元体仍然存在。你光处理这个课里有没有区域的味道，其实已经有，所以我觉得台中是 OK 的，包含台南、包含高雄这几个都有那个资格啦，只有台北没资格，因为台北很明显是主都市计划的问题。可是如果把它跟北北基连在一起用，它就是区域了。所以它其实目前来讲那边跑的可能是那种用都会区域的方式处理。好，这张图对大家来讲，等一下其实应该会蛮重要的。第一个点，你会看它当然是把不同等级的中地都先拉出来，对不对？好，那这些都拉出来以后呢，他做的第二个动作是把这个区域里面的发展轴线拉出来，把这个区域里面的发展轴线拉出来。那这个发展轴线，你看出来就是绿色。事实上，这个核心都市雷根斯堡是我念书的地方，这个区正好在捷克跟奥地利边界上面。那这个轴大部分情况下会跟交通有直接关联，可是它是充分，但是不必然。为什么？这样讲好了，这边有一条很重要的河，叫做多瑙河，它从这边进来，从西南进来，它的最边点是雷根斯堡，然后从这个地方又出去，约略符合下面这条绿线。而在这个区，如果你来判断，你觉得这个区真正最重要的轴线会在哪里？如果你这样来观察它的那个中地的分布，你觉得轴线会在哪里？那条横的，这条横的西北边是纽伦堡，这边是布拉格，然后这边下来，这边是维也纳。它同时有内河航运，同时又是高铁跟铁路的货运，它的轴线最重要在这一条上面。那南边这一条底下是慕尼黑，所以在这边可以跟大家特别要注意的时候，请你们大家特别注意这边有几个你们可能看不清楚，像这一个圆点上面被画了一个三角，表示它在这一级中地当中目前有衰退的趋势，它必须要补强，所以它的都市计划到时候就是要处理。这样可以了解吗？那所以这边一块也会变成我在观察台中的区域计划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我们目前有没有哪个 settlement 就是聚落或者村庄或者town，目前其实它的功能有在衰退的状态。那确认之后，你就必须想我要不要解决？放给它放生是一种解决，放生是一种解决。那如果不放生要怎么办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必须要你总是要有个解决就对了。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吗？好，那另外一个要特别注意的是，这个小小的紫色，这个区你会发觉原则上几乎都没有特别标示出来，可以，它上面会显示说，我们这个区域我让你另外再强化都市计划，或者是新定都市计划，一点都没有。反而呢，这紫色呢是让你可以盖新的聚落的地方，结果你发觉全部都在雷根斯堡之中。可是有没有在市区里？有没有在中地？没有，所以概念上比较接近花园城市的概念。他用这种方法控制都市计划，你要给我慢点。这个观念比花园城市更机车，为什么？花园城市起码还是个都市他只给你什么？德国人只给你什么东西 ？settlement 聚落而已。然后指定到这么清楚你将来居住人口只能新增这几个地方，其余都市计划不要给我动。这当然是这个地方人口成长比较没压力。所以像那种大都会型的，像什么汉堡啦、柏林啦、慕尼黑、法兰克福，它很可能就不一样的做法，它很可能变成什么
真的就必须要复都新，或者是把都市计划往外扩，这样你了解吗？哦，那像它这边的话，很明显，因为它这个区比较特别，是它的南边这一大片是目前全世界最大的那个啤酒发产地，大家酿啤酒要买的是必不可缺的香料，它占全世界产量1半，所以它底下农业区它根本不想动它嘛。他根本不想动它。那上面这一块来讲，仅有的工业在雷根斯堡附近而已，其余都是乡村的情况，其余都是乡村的情况。所以这个区域里面，你看它点出来的绿色的是维持森林状态的，有打红细点的，这些都是农业使用土地。所以是农业使用土地全部被抓下来，在区域计划图上直接先控制住，然后你底下就不太能玩。因为农业使用土地在德国来讲，只有一种方法有办法处理掉，变成工业或其他使用，都市计划。工业区没有办法像我们用开发许可，直接在那个非都市土地直接开，他们必须在都市计划区里面处理掉。所以这样的情况一旦这样发下去，又不准你做都市计划新地跟扩张，基本上叫做没新工业区，没有新的工业区有办法。那另外一个。上一次174会议在营建署，可能有人就有听到说，台中市做区域计划做的好像台中是一个真空中的岛。你有没有注意到他做了什么东西？这边他把区域计划跟他的轴线跟他连接捷克境内的第一个中地都做出来，表示什么？这边已经有很强烈的两边人民互相往来以及通商的需求，这条轴线是存在的，这条路是直接进布拉格。所以表示这个地方它必须处理，它有要处理的问题，因为呢，不只是有往来问题，还有偷渡的问题。然后这个地方是俄国第一个国家公园——巴伐利亚森林。其实同一条林线，你过到捷克境内，你们一定都听过波西米亚森林，其实同一片森林。然后这边有全世界品质最佳的水晶矿，所以是战略上很重要的地方。所以像在这一块在做区域计划的时候，他就必须要把一部分捷克问题拉进来一起谈。那这边来讲，跟慕尼黑的连接界面一定要谈。下面这个城就叫 Ingolstadt 奥底大本营。那再下慕尼黑这边这样子大本营，表示都是什么？重工业的区域。那边还有 Airbus 的相关的东西。那往纽伦堡也是工业区。所以像在这边的话，它一定要做一些越界的部分。而台中区域计划从头到尾到现在来讲，除了说我也不知道该形容是占彰化便宜还是怎么样，反正总共只谈了乌日与彰化，好像只有彰化跟台中有交界，但是事实上不能这样谈，哦。特别是什么情况？例如说我们在后里有焚化炉，如果有一天后里焚化炉的货源不够的时候，有没有可能收南苗栗的？如果有这样的问题的时候，势必就必须要是不是要把南苗栗的一部分的东西纳进来这边一起检讨？因为他如果觉得有这个可能性，你在做出这计划，当然不可能我说了算。在德国的行政事务上，你就是要去跟人家谈一个行政契约下来，然后呢，把行政契约内容转成区域计划。所以像我们雾峰这边会跟南投交界，对不对？那我雾峰跟南投交界这边的问题，我就不能当成草屯不存在，草屯可能要一并进来，我可能没资格去管人家草屯太多，可是我这部分必须要去讨论它跟草屯之间的互动状态，才有办法处理到。那包含当然台中区域计划花了很大力气去处理乌日跟彰化间的问题，那个就对了。可是我们要出那条线，我觉得台中是一个真空中的孤岛。好像这一块就是必须，其实蛮有改善的空间的啦。那实务上更重要一点是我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例如说，像台中的边缘地方，你觉得卓兰人会比较喜欢出3亿呢？还是会比较喜欢出东市？所以卓兰可不可以在台中区计划里不处理？他们的另外就是离4开头的，对啊，所以像这个就是一个很典型的问题，说不是我真的很爱找台中都发局麻烦真的就是这些东西你都不处理，你做辛辛苦苦做这些区计划在干什么？所以以我来讲，因为我可能帮他做政治决定，我们只是跟你讲说什么你该做你没做到，其实只是这样，希望大家了解。所以也希望下午大家自己在做的时候，是给大家分几个小区，
你每个小区不要忘了，你隔壁还有人，所以要想想你跟隔壁有什么样的问题。你就只顾自己这一区可能没想到的。然后最后要记得做一点，你回到整个大台中市来看的时候，你那个区域放到台中的整个大台中脉络下，扮演什么角色？然后应该有什么样的布局？因为呢，你如果回过头以整个台中大家长的身份啊，假设你是林佳龙的身份的时候，可能是不是就要变成说你整个布局的问题就开始出来？我可能某些区，我就是希望它变怎么样？那个东西没有绝对答案，也没有绝对的对错跟优劣的答案。然后这个东西要有办法这样去想。那下一张，好，那这一张其实是同一个区域计划的下一张图，被画绿色的，你也可以去想一下嘛，约占比例是多少？景观保护区不准动，这是台湾的区域计划法所不存在的工具，那他们的是可以的，就是它的景观保护区是可以直接做出来之后，直接的禁止开放。哦，在台湾没有这样的制度，台湾区域计划法牙没那么利啦。我这样讲哦，区域计划法牙就是没有那么利。然后红色的部分很小块，面积不大，这个是自然保护区，那个也是呢绝对不能碰的地方。哦，这个不能碰的地方。他们对于自然保护区划下去，不需要是国家公园，就已经跟国家公园一样严重，划下去就是划下去。啊，红色的部分，所以那个上面有一个虚线的地方，就是目前预计要，但是还没实施，打算要划成自然保护区的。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区域计划很重要的东西，我打算要做的事情，但是现在还不存在。我把现有状况跟未来打算的情况要丢上去。好，那这当中其实为什么这个是很重要的因素？我就像有一次在审查会里面，我就讲，好了，你如果期待东市跟那个后里维持花卉跟水果的生产，我会问你一个问题：你要维持现在的产量跟生产情况，还是要强化它的产量？如果要强化产量，你的仓储、物流，那甚至包含农业的人事这些东西，要不要增加？要增加，你要不要告诉我要增加在哪里？要不要画出来？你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你维持平衡或降低你的使用量，那你如果降低之后，我可能反而要问财政市府说，那你对东市跟后里这一群人将来生计，你有什么想法？但是简单讲一句话，如果你现在有强度，你要往某个方向推，是不是都要有搭配的公共设施？那些公共设施就必须要先想出来。你当然不用跟做工程一样那么细，我现在就跟你讲说，我那条我要开12米的，然后我要开多大量体的仓储。而且要有冷冻冷藏设施，那个都可以先丢一边。但是你在说我要推农业的时候，可不可以跟人家讲说，哎，我确定我要推农业了，但是那个要怎么推，我们以后再讲。然后要用到哪边，我不知道，到时候随便挑一块，然后再挑各种。可不可以这样？这样不负责任啊！这样不负责任。但是我们话说回来，我说虽然我嘴巴里我会很骂台中的都发局啊，但是大家就去也这样，因为反正过去40年从来没有人好好真的学过教过区域计划、国土计划。那个全国各县市政府都同这一次一起在踏出他们娃娃学步的第一步啊，实在话不骗的，所以大家都是从零到有啊。他说你要求他很多，我不否认啊，我是因为这样的结果将来要转换，你太烂是不行。以我来讲，这些东西他们目前做的，就是说这一次终于好一点，要不然是根本离60分非常的遥远。而我刚才讲的那些东西都有时候对我来讲还就是60分用完即可用那个门槛。那我没有要求他们要答得很好，就是说这些东西你要起码告诉我你考虑到，那你大体怎么处理？那大概会是这个样子。这张图看过忘掉就好，因为台湾法制上不允许画这个东西。实际上，他们做这样一个区域计划，大概要多久时间？德国制度跟我们不一样，它没有风险，它从做出来就可以随时检讨。都市计划也一样，跟台湾它没风险，它只保障你，例如说你家里是住宅区，那你有假设的地板面积，我给你100平好了。这只有7年的保障，7年内都市计划怎么改，区域计划怎么改，动不到你。但是7年之后我怎么改，我不会补你钱，你只有7年稳定期间。那如果要改的话，我可以发挥。如果7年内
都市计划或区域计划导致你的土地有变动，那就补偿。所以它是完全是 in running 的，跟台湾说啊我定期通检，它不是哦。你过去，不过就是地方政府好像很少官网是用英文的。如果有机会，它有英文的去盯，你会看到它一直都在不断的在跑检讨。它不是像台湾说，我5年一次整个通盘检讨一次。那我们国土是设计成10年检讨一次，就10年这当中我都先不用管，按照现况完全一整个稳定，我处理就好。它不是，它是一直在检讨，跟我们制度完全不一样。一直在检讨，听起来它就是很怎么讲，就是说，因应现任何的状况都要一起调整。处理，对。对，因为有时候我会觉得，那10年之后，我怎么知道10年之后真的搞不好现在变化很大啊？对啊，他们就是这种观念啊。因为像在台湾来讲，其实最血淋淋的例子就是台北嘛。台北在当年阿扁当市长的时候，张景珍当都发局局长就发生过那个问题。他们当时的因为都市计划是做25年，他的预测25年的人口成长量，在还不到10年的时候就变了，因为人口趋势明显上升量很低。还不到10年的时候，那问题是在台湾，它通检这样做，而且台湾还没有义务说因为错误出问题要改，所以台北到目前仍然是用量和量在做啊。所以台北，你看它狂塞啊。那像德国这种，我不敢讲说它一定比较好，因为你那个叫做公务人员绝对要认定，因为那个叫做铁血生涯。对，就是下去你就是要认命啊，你就是无穷无尽，你就是任何状况抓进来立刻要反应，立刻一直在改。德国的区域计划可以做到什么程度？例如说，我们假设了哈，这边找到一种矿，假设我们居然台湾出现稀土，表示台湾要发了。然后居然有好几处，假设有4处，因为这是战略物资，对不对？区域计划直接会做出来。到民国多少年之前，这一区不准动，先开这一区，这一区开完再开这一区，再开这4个，甚至不是随便可以让你申请矿权。然后呢，要开会在一个顺序里面直接写在区域计划里，你用那个顺序来发它的矿权许可跟开矿执照。这个都是台湾实务上没在运作的，我们是这个。官方愿不愿意用，这我是不知道。但是有没有可能在区域计划里面做？其实可以，因为区域计划没禁止这样做嘛，对不对？那我有没有直接禁止人家土地或什么？其实未必啊。但是我可以规定说，要求地方政府在检讨编定的时候，因为你还在不准开的时候，是直接把它编成国土保安用地就好。等到可以开的时候，再把它改为那一个矿业用地就可以。然后一切都写明在你的区域计划里，是不是一样也可以解决问题？所以只是你用与不用，有没有那个心态这样来解决？好 ，OK。好，下一张我们看看还有。